多那不强个破，多住养错个真的，养才有好多养的。你等个那个西个，他这个想听着么？红立在养么这那斜坡吧，这坡吧，多那扎了么？啥啥个多住养错，都那个没头都过个层面，你看上的啊。杨头一出汗就跟弟弟很像。哎呦，前迈后直，确实是速度太快了，又快。哎呦，飞膝啊！KO了呢，真的 KO 了，真的 KO 了！我的天哪！罗尔江错兑现了自己的赛前诺言。疯了！哦，哇哦！上！这场比赛当中，他的力量也是给大家留下了非常深刻的。